千里，而且还累。你每天工作时长可能会早上六点，你可能要干到凌晨两三点钟，就是每天都是，而且拍得很快嘛。那个时候以前是五天一百集，八天两百集这样。所以当时就，而且这个工作它不稳定，它没有就是很多五险一金，那保险啊那些你需要自己去交嘛。对呀、啊，然后就它不是一个稳定的工作，你就不知道它什么时候万一它没了嘞。然后我妈她就说，她叫我回重庆这边找个班上，要去上班。但是我又是那种特别倔的，你和老子上班，老子偏偏不上班，你不说我上班吗？